下一个来到我们上烙啊，下一个我们来到我们上烙，然后他，下一个来到我们上烙，然后他还送给我一个小小的礼物，这个其实超棒的，整局。那下一个我们来到我们上烙代理，下一个我们来到我们上烙，那老板还送我一整组的神奇工具，然后上面还有 logo，这看起来超赞的。反正我们今天重点就是我们上烙成为了电影系列 Black Magic 的代理商啊，变成我们的 Black Magic 之后代理，变成我们之后 Black Magic 代理大台的 Ursa 系列摄影计划，我们就要找上到上路，上路，所以之后我们的 Black Magic 大台的 Ursa 系列摄影机，我们就要找上路。那现场我们也直接展出了，那现场我们也直接展出了整套的，那现场我们也直，那现场也直接展出了整套 Black Magic Cloud 的工作流程。那现场也直接展示了我们整套的 Black Magic Cloud 工作流程，就是从摄影机到云端，然后到剪辑端，直接一整套的流程全部展示给你看。所以这个应该之前从来没有看过的人，可以自己去看看这个神奇的一条线一条龙的工作流程。那现场也直接展示我们最新发表的 12K Large Format，就是全片幅的 12K 感光元件 Ursa 12K LF。哇塞，真的是巨无霸！就是又是一个神奇，又是一个超，又是一个神奇的军火展示，又是一个神奇的军火展示。但是